来，先接进水，给大家看一下啊。使劲往里怼，听到啪的一声，来。有点吓一跳。好的，啪的一声，好了。然后呢，再接出水，这个插进去拧上就可以了。哎，不要拧偏丝啊！你拧偏丝，你拧不进去的。拧紧它，压力非常大的，加大链接，把开关打开，看一下全景，这个全景的洗色机，看压力啊，压力非常大的，看好啊。如果收到货和这个压力不一样大，退货运费我给你全包。看压力，加大的电机啊，不是所有家用洗色机都是加大电机的。